两个问题，第一个问题，你对神的信心1到10分；第二个问题是，你现在对生活的满足感1到10分。扪心自问，你自己觉得几分？打完分数之后，你再反问自己一个问题，那剩下的那几分到哪去啦？很长一段时间，我不敢说我自己信心有多大。你看圣经当中的彼得，在众人面前拍胸脯，保证说，耶稣就算所有人离开你，我都不会离开你。结果耶稣就跟他讲说，鸡叫以前呐，你会3次不认我。他说不可能。结果没多久就发生了，而且他在否定耶稣的那3次，是拿生命来发誓说，我绝对跟他们没有关系。讲完那3次之后，他才突然发现自己有多么软弱。我就跟小雨讲说，你看，就连彼得都是如此，我哪敢说自己有信心呢？但是我自己知道，我对神的爱，愿意相信神不是虚假的。我不是为了要交换条件，表现出自己的虔诚，我是真的知道他是造物主，他是救主，所以我愿意相信他。只是我不敢想象我会不会哪一天背弃了这个信仰，所以我不敢说我自己信心很大。结果小鱼那天突然就跟我讲说，你是相信神的，你不要担心你会远离神、背叛神。神要告诉你说，你是真心爱他的。我知道神在透过他对我说这句话，我就体会到彼得的心情。那个时候，耶稣被卖了，然后3天后复活了。复活之后呢，彼得看到耶稣在他面前，他赶快上前就近耶稣。耶稣说：“你爱我吗？你来喂养我的羊。”就在他3次不认耶稣之后，耶稣把天上的钥匙托付给一个3次不认他的人。耶稣他要他的百姓是真实的认知到自己的软弱，仍然愿意就近神。我自己对自己打分数是打10分的，但我也知道有时候软弱来的时候，我就像是彼得一样，会在那一刻背弃了所有神对我的恩待。或者是背弃了我应该要有的品格，就算今天打了10分，说自己是100%相信，我们都还是在软弱当中。但就因为我知道我有多软弱，所以我定义我不要离开神，即便我犯了错，即便我又软弱了，我不要因此我远离神。犹大，耶稣也告诉他说，今天会有个人卖我，明示暗示都告诉犹大，就是你这家伙了。犹大是不是到最后也觉得自己做错事了？结果犹大的选择是什么？自我了结。两个人其实半斤八两，只是当他们面对自己软弱的时候，犹大选择自我了结、自我控告、自我放弃；彼得选择就近耶稣。耶稣，我这么差的人，你都接纳我，我不要离开你，因为我知道我很软弱。你在反问自己，你到底是为什么差那个2分、3分、5分？是因为你觉得自己容易软弱吗？软弱谁都会，什么样的人能够更靠近耶稣？选择定义，我要相信神。我们为什么能够更爱耶稣？不要让自己远离他，是因为我知道，我如果离了他，我什么都不是，我就是软弱的人。我要宣告的是，我是10分的相信。真正能够做到我相信的是，我软弱了，我犯错了，我不要离开神。是什么样能够与神的爱隔绝？是刀剑吗？是赤身肉体吗？都不是。赤身肉体是什么意思？是你犯了情欲上的罪。很多的基督徒不敢进到教会，不敢就近神，因为觉得自己在情欲上面犯了很大的罪，所以你更不能与神的爱隔绝。为什么耶稣是妓女跟税吏的朋友？就是他们自己知道自己这么的堕落，犯了这么多的错，他们的内心多么的软弱，所以他们能够被耶稣接纳了。他们定义要信靠耶稣，追随的耶稣。因为我知道，我如果今天我停下脚步不追随耶稣，我就回到了过去黑暗的光景。我不愿意再回去，我不要再离开神。你以为做到美好了才叫相信，那是法利赛人的笑，要挪去。你为什么缺乏那信心？是因为你觉得很多事情没在你身上成就吗？那个不是信心，那个是神他让你长出的果子，那是渐渐长成的，按时候结果子。如果还不是时候，不要去管它，不要用你的结果或是祷告的成就来决定我信或不信。哪一天会来，在神的手中，专注在神身上，时候到了，果子已长出来了。再来是，当你用有没有解决问题来决定你是不是相信神。那代表你专注的还是问题，不要去管那些问题是什么，
我就是因为靠自己会有这些问题，所以我决定现在要脱去旧人，换上新人，追随着耶稣，那是一个新的开始。都已经选择要看着耶稣，就不要手扶着犁向后看了。旧的事情，也许是你的债务，也许是你的健康问题，它仍然在打击你，逼迫你，给你压力，所以才更要紧抓着耶稣。不用去管这个问题什么时候解决，我只要知道说抓着耶稣，我是过新的生命，时候到了，该解决的神来解决。相反的，如果你说，等我解决的那一刻，我再来提高我的信心分数，你就等不到那一天了，因为你根本没有在跟随耶稣，你在看你的问题解决了没。还有一个情况，耶稣真的解决我的问题了。那一段时间信心大增，可是明天问题又来的时候，又马上要把你打回原形。你永远是用问题来决定你对神的信心，根本不是耶稣他是不是你的神。我们应该每个人都要保持着100%的信心，100%的信心不是我已经做到完人，不会犯错，我没有问题，而是我定义我要成为100%的。所以你回头再问自己，那3分5分到哪去了？再来，我刚刚问说生活的满足感，你的满足是来自于我的钱足够了，是来自于你想要的愿望都达成了，所以我满足感提升吗？有一句话叫做，任何事都可以让神来取代，但是神不能被任何事取代。你要知道，就是那满足感没有放在耶稣身上，所以不感到满足。所以你那缺乏的满足感在哪里？你可以拿神来取代啊。上帝就让你来填补我所有的一切的空缺，甚至我现在感到的满足，若不是出于你，我都不要。那个时候，你会得到真实的满足，人不是虚空虚有或者一个想象。如果你把它当作心灵慰藉，那你只是在某一个宗教当中选择一个你喜欢的仪式来拜而已。但我们的神是真实的，是无可取代的。既然它是真实，那代表是世界才是虚空的。我们是让真实来取代我们看到的虚空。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做转换呢？因为还没认识神之前，我们都在虚空当中。当我开始认知到原来真实的是在灵里面，就让神来满足我。没有朋友，耶稣做我朋友；没有钱，他是我供应者。当我能力不足的时候，耶稣是我力量；当我觉得孤单的时候，耶稣陪伴我。把任何空缺的东西，你让耶稣来填补的时候，自然而然你好处不在神以外了，你会非常的满足。你有没有看过一个人真心满足的样子？他不会骄傲，他很谦卑；他不会愁苦，他很喜乐；他不会慌张，他很平安。看到他，你会觉得他就像是全世界最幸福的人，不是因为他一无所缺，不是他没遇过灾难，是来自于重新更新了，不再被过去的经验、过去所遇到的问题来影响你变成什么样的思维，所呈现的样子，人家看了会羡慕。如果你信了主有一阵子了，仍然你的分数还没到10分，可能是你在认知上面出了问题。你把评量的标准看在是你够不够优秀、够不够有成就来决定你是不是相信神。我们的神是美好的神，没错，他会有永恒的美好。在你生活当中的无数个大小选择当中，你决定以神为主，那就是信心了。祝福各位。